好的，我是佛山正式药王门的金鳌师傅啊。现在给大家分享一下这个咳嗽啊，咳嗽呢，可能很多人都会遇到过。我在其他地方去讲这个橡树疗法的时候，也给大家非常深刻的讲过。因为呢，咳嗽我是用20、60，那为什么要用20跟60呢？20是对卦主肺，60呢是主坎卦主水主肾啊。然后其实在我们的两个卦象里面呢，后天八卦的对卦就是我们先天八卦的一个坎卦这个位置。所以当我们有病的时候，你必须要把它先天的肾给治了，才可以把后天的症状给治好。这呢也是我们很多可能没有想过的，为什么我的肺有问题啊？要治肾呢？其实我们都知道啊，肺是主金属金的啊，肾主水，金生水啊。所以如果我们的肺那个整个水液不能速降的时候，我们的肾就会虚啊。当我们先把肾给顾好了以后呢，肺的压力是很少，所以呢，肺的病反而要用20、60这么一个强肺强肾的一个方法来去治啊。当我们用到20、60的时候，很多人很久的用咳嗽啊，都会因为默念20、60而跟我们的宇宙产生一种能量的对接啊，而治好这个病。如果你也遇到过咳嗽很久的时候，你也可以去默念20、60，你每一天可以默念1个小时以上啊一次啊。但如果你可以默念好几次以后，你就会感觉到，哎，我现在很多身体的问题都解决了啊。所以这个就是人体通透，很容易接触我们宇宙能量的这么一个通道啊。你能使用宇宙能量是最好的一个方法了啊。其实宇宙能量在我们的随时可以有，但是你不懂方法的时候，你就获取不了而已了。我们所以橡树疗法就专门去获取这种宇宙能量的一个方法，就是用先后天八卦的卦象来获取啊。这也是我们中国文化的一个智慧啊。希望大家呢好好学习使用橡树疗法，谢谢。